小精灵 action。新来的一定要秀，轩轩 Dancing Show。来，我们要玩。你会打羽球吗？因为我今天非常看好他，你知道吗？我优优雅哦。啊 ，sorry 啊，啊 ，sorry 啊，啊 ，sorry 啊，就是你啊。我跟你讲，刚刚难得落败，我认为在于霸气不足。我跟你讲，人要比球凶，对不对？才能够驾驭得了球。来，骂球。来，裴姐骂球。哎呦，这是要安怎啊？前面一排蜡烛，怎么搞得我们两个跟神明一样？很像拜四面佛，有没有？对，然后放蜡烛。对，我们起码要赚他个25块，因为起码可以买芥末。真的都不能煮的话，哎，蒸搞完。没有，沾芥末，温水煮，温水煮青蛙，清水煮师爷。我跟你讲啦，虽然我们是敌对，我还是传授你一个技巧，因为上次有看他们玩过。你不要哦，在那边浪费力气，哎，这种都不会有气的，你就专攻哎吧，啪，哦，一次全部给他，哎，这种都不会有气的，哎吧，哎。You know, OK, 好。旺盛的，我刚刚笑传，我刚刚教你说龙吼力，可是不代表你要你的。你看哦，哎呀吧，呸！他说你得罪了你，这首歌里面的那个气的关键在鱼这个字，你掌握每个鱼，因为你可以讲鱼，对不对？难道你不用讲鱼？你想看看？你看我，我连吹到你头发都飘起来。忐忑，我们有一个人会唱，来，原版忐忑。啊哦啊哦哎，阿斯蒂阿斯蒂阿斯诺阿斯蒂阿斯诺。原来他是擅长模仿火鸡啊！不是眼睛要瞪大吗？他里面是这样，他是不是他的特色，他的特色是不能看着蜡烛，因为他唱歌会看四面八方。对对对，哎呀哎我，哎呀哎我，哎呀什么太酷了，还是你们听不到？他不能一直盯在这个地方看。哎，那你这样跟登机有什么样？哎，他不是这样子啊！啊，不，哎呀，喂。对，你有穿他的比基尼哦，可以啊，他只能穿一件啊，好啊，阿兵啊，来啊，来，玉林哥也要现场换泳衣，我也在当国星啊，哎，真的很尴尬嘞，哎，我，尴尬的是什么？尴尬的是你戴上去还刚好，因为我长那么大，那第二次啊，我第一次偷穿我老婆的，原来你在家是这样，我想体验你真的辛苦啊。哎，李毅，我的 cup 跟你一样啊，哎，完全塞满哎，真的啦。哎，玉林哥，我们节目的传统是不是女生穿泳装来都要秀舞走秀？玉林哥热舞，厉害啦，各位。OK。你现在还有点乳沟哎。我叫辛苦，我要学习忍耐。空牛，你不能够变。以后不要跟人家说我们是穿
穿同一条裤子。那要怎么讲呢？要怎么讲呢？我们是穿同一件内衣长大的。我们是穿同一件内衣长大的。好啦，玉云哥，我跟阿强好面授机宜。这是属于你一个人的比赛 ，OK？ 你这么说，这也是一个人比赛。要不要这一场就换我跟长哥打呀？我拿拍子帮你赶苍蝇，好不好？我有要求，待会你不要阻碍我的那个路线。好，我今天球球能挡到我，我今天不要挡在你，挡在你前面 ，OK？ 那讲那么多，那你们蓝队都要骂球一下，骂一下。你活着干什么啊你？笑死人了你！下西下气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才是骂气球。好啦，准备好了吗？玉哥，你还羽球队的哦，不要绕路了。对啊，玉哥，跟他讲，我以前国小是羽球校队，我们球还没有收过，我会打羽毛球。这样子。要看你表演。对对。哎呀，玉哥，快点快点，哎快点快点。你在那个，你在那干什么？不要打架，不要打架！有机会了，融合足球的技巧。上海，上海。哎，我们泡个茶好不好？哎呦，哎，哎呦，哎，赢了！1-1。我负下面，我负上面。我 kill 三八。对，我空军，你地军了。好好。我整个转晕的，而且我想说奇怪怎么飞也试得这么快。你没有跳、啊、对，你看全场人就靠你一个在奔跑、啊、你没有跳墙，你怎么那么快，还射错门。 Sorry 再一次啦，因为我忘了要跳。太晕了，对，我忘了要跳，我想说奇怪我怎么那么快，你怎么那么慢。不管啦、啊、你踢进就算我们的、我觉得你用跑的你踢进我们的那就重来就算了、你用跑的你还踢到人家的门去、你这个是输了还要再送一分。对啊，不管帮我提示哦。红鲤鱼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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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女女，快快快上来 ！1, 2, 3, 4。Thank you.
鱼同居，鱼情于理，安居于理，鱼不能鱼同居，同居。没了，好，算了。那你来，各位。谢谢，谢谢真理。我李吉，我李普得乐了。预备，李毅的红鲤鱼，绿鲤鱼，雨梨，预备。这是什么？知道就好。预备。红鲤鱼，绿鲤鱼，雨鲤鱼，雨鲤鱼。他到后来啊、喔，他到后来根本直接，他到最后有差点吐痰的。你那个老痰根本就要吐出来了。好累。而且你怎么跟消告一样啊？我是觉得哈，鸡佛应该有更有创意的做法。如果鸡佛给他加一些法菜，不要好吗？然后再加一根香肠。你刚刚真的给我一个很大启发，真的可以鸡佛加法菜再加一根香肠，但我们就是一道创意料理嘛。如果要香肠的话，我们就去买，我们就去买一小的那个星星肠。对，买星星肠，然后搭鸡佛。啊，对，你看，因为星星肠大小跟佛也差不多大小啊，对，感觉混在一起是 OK 的啊。然后把法菜垫在下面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是很美观。三十公五这张菜。啊，对对对对。好，我们先去买三杯的东西。三杯的。55的。啊，那个两个，我觉得是不是用蚝油炒会比较有味道吗？等一下，我找到了。它的裸皮大龙乌哎。对对，这个，因为其实我们就两道菜而已，用不了那么多。剩还可以带回家嘞，才30块而已，这400块还会剩嘞，还便宜的，便宜的。香油就可以了，香油不是麻油吗？香油跟麻油不一样。香油跟麻油不一样，那就买一个最便宜的啦，那就胡麻油啦，179算最便宜的。那个不就是？这是什么？这怎么样？ OK 啊。那个这个162，这个179，省了10。啊，这个能做叶子吗？可以啊，它写麻油。OK， 酱油，酱油，还有一个米酒。哎。米酒25块，25块。我想米酒不用再讨论，因为米酒就是已经24块。来，拿买那个比较这个吗？对，这个掉。它有23块的呢。看看，好，24块这个23块卖完。啊，不差这一块。哎 ，OK OK。而且我想要请问一下，鸡佛可以用这些料理包的哪一个东西，把它做成一个料理？可以吗？四物鸡佛可以吗？也是可以呀。啊，田鸡可以吗？麻辣锅的那个也可以啊，都可以，料都是看你的心变化。我整个大彻大悟了。我们把田鸡煮成麻辣味的，麻辣田鸡很好吃，听了都会流口水啊。姜母鸭鸡佛，我有看过人家在姜母鸭里面加鸡佛，真的是鸭佛吧？鸡佛都可以啊！我整个大彻大悟了，来先放回来，都放着。来，我们就选一个麻辣锅跟一个姜母鸭，啊，我们剩下的钱来买我们一直心想要完成的那个香肠法菜鸡佛。运动想要更好的何首乌是不是更棒？何首乌比较养生。对啊，是田鸡。何首乌煮田鸡。对，煮田鸡啊。不要麻辣了。不要麻辣，因为其实我们这一摊等于拥有了全世界啊。好，现在剩下香肠。香肠跟法菜了。你要了星星肠，那边就有了。配一点东西，对不对？不是配一点东西，配点火锅料。因为我们有烧，烧酒，对耶，好聪明啊！我讲我们现在钱太多了，不用买，你也不用在那边，我不用买一盒的啊，是一直会有一个神明丢东西给你的，我又想到一个东西，对，刚刚神明又掉下来一个东西给我，我们常常会有天上掉下来的礼物，我们如果把鸡佛跟麻油鸡面，我们又有面，哎呀。My God! OMG! OMG! OMG!
吃这个了嘛。好啦，那这个也买一包，因为还要配着吃啊。对对对，刚刚好，刚刚好。胡椒田鸡。好，对对对，对对啊，好，搞定啊，对对对，我跟你讲，做做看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就只需要这些东西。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菜一好哦，那个配料就少了。我跟你讲，不需要搞得有的没的。OK。斌哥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先讲一下我们那个菜名：何首乌田鸡左青酱左法式鹅肝，一听就很难吃。就分工一下，阿强你。我们先来，现在我们先切蛙腿，我来切蛙腿，然后这个都已经洗好了吧？洗过了，洗过了。来，我们先把这个下去，那我帮你们开一瓶盖，这样子放。OK。你要不要先喝两杯水？来哦。哎，这青蛙算是很肥的那一种，肥很健壮。对呀，对呀。哎，那青蛙会痛。哎呦！来来来，哦，现在声音来自四面八方啊！我们要专注嘿。哦，哎，很香很香，嗯。那我这个丢进去了。是吗？是这样吗？可以啊，丢这包可以。这包是什么？烧酒鸡哎。烧酒鸡。哎，等水开了再丢。好，等水开。开哦，然后等开，不要再惹阿强生气了，对不对？真佩服杨生达，真崇拜他，因为我觉得我们选这个东西是对的。对的，你想想看，你知道吗？要搞这个东西哦，要经过厉害的师傅呢，7×7=49天，对，他有办法做成一包的这个御膳何首乌，对不对？我们光把这个料理包打开，我们等于是把人家的日月精华集于一身。对，我们赢一半了。对呀、啊，哦，来，高潮要来了，高潮要来了。你看这个。汤的颜色香味四溢哦，他们直接买料理包，然后还一直在强调那个何首乌。来，虽然说，虽然不得不说，现在好像有点香。汤的颜色对，我不争气的说一句，他们煮的还真有点香。连大凯都说我们的香了，你看香了。然后他们在搞什么新鲜料理？我是说我们洗番茄洗的，你们洗快点，你们洗那么久。洗完了，洗完了。你讲我们的。我们的锅底都已经煮好了，哎，真的。我们又没有比时间。一直讲这种话，没有没有，这么老实买这个东西。你们没有羞耻心啊？对，我们是买那个天日叫日月精华，哎，你们闻到了没？哎。666种草本植物，哎，集于一身啊！哎，我好轻松，他们那边忙了一团乱，我们那边等水滚。哎，还是我们来打个大老二好了。好了，我们先把这个鸡婆给捞起来。鸡婆捞起来，鸡婆穿烫到一个程度之后呢，我们要用那个冷水给穿烫一下。哎，那个鸡婆煮过以后，你看。那种鲜美的感觉就出来。哎，运哥，看喽，我们现在的这些主要食材都用好了。接下来，他是谁？阿雄。谁是阿雄？因为今天跟他相处一天，我跟他有感情了。哎，我们会帮宠物取名字。那有两，这边有两只。好，阿雄跟阿国。OK。阿雄、阿国，你好走。阿雄、阿国，啊，有位大哥，先走。啊，走了，可以了。快点行啊！哎，好，走了。看到了没？你看，他都要笑了。何首乌配田鸡啦。何首乌配，哎。喷口水。你会撒盐吗？哎，不要干扰阿雄了。何首乌心感的心。这个。对。我还是有提醒的功能。好热天气。你哪看他不得嘞？和解了。对呀。贫血不够，可以理我。还有味道吗？哎，没，哎，所有的腥味一扫而空，而且还有米酒香。哎。所有的腥味跟阴霾一扫而空，哎，有没有米酒好香，哎，比你的头发还香，哎，嗯。好了，来了，已经到了最后阶段了。先把这个何首乌。哇，好香哦，太感人了。哇，啊，不然还能说什么？你们应该会说好臭吧？我们刚刚那个青蛙有经过特殊的处理，应该就是米酒帮它洗的澡吧？你怎么都知道？老板，来碗肉炖排骨。
对，云姐很爱吃腰炖排骨，你现在是不是觉得我们的味道很熟悉呢？嗯嗯，有考虑到现在夏天这个问题，我们把它取一个比较厉害的名字啊，烧酒鸡煎泥婆，哎，不错，哎，烧酒鸡煎泥婆，嗯哼，即将诞生了，各位，由我新南大主厨，你根本没有这么事，啊，sorry sorry， 有有，你可以取这个何首。何首乌漆麻黑。OK OK。各位，好，这个是何首乌田鸡帝王食补 ，For you。我们在推荐的就是田鸡。我们这个是特别料理。要有特别的吃法，这是米其林三星的厨师教我的。啊，对，在吃这个青蛙是做轮胎的之前呢，要过一下这个米酒。我先吃一下原味了。哎呀，我等下会给你吃太小口，慢，慢一点，大大快一点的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他好不容易挑一口。哎，有感觉，有感觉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哎，吃下去有哦，哦，点头，点头，怎么样？是不是不一样？点头，要配酒吗？他疯狂点头，不是点头，他疯狂点头，哎，要呕吐袋吗？真的是吗？真的副长，那个味觉的层次真的是丰富，对不对？对呀，应该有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怎么样？吃起来怎么样？他最后有处理过，我这个处理过，不错，怎么样？还真好吃，是不是？因为不错吧？有比较好吗？有变化吧？因为中间一度大家嫌说啊，是不是有蛙的那个腥味？哎，腥味。后来呢？后来我们刚刚打电话去法国，找到了一个解决方案，是不错吧？是 OK 的吧？姐，他们真的把那个腥味压掉。对呀，你看，这个田鸡一开始它的本身腥味就很重。那我刚才看到他们在料理的过程当中，他不断的去按摩它，不断的尝试。对，腥味比我们刚才想象的过程当中想象的还要来得少。那比较不可思议是加了那个胡椒盐。对，料理。所以本来我看他们在烹调过程没有加任何的调味，味道就比较淡。那你加了那个胡椒盐后，它本身有一些五角的那个八角啊，五香的一个。内行，超大，他怎么吃你没有知道？他现在还在讲好的哦，他等下话锋一转，不会，艾瑞克是正直的，但他唯一的缺点，怎么转了转了，卖相不同。不要再讲但是了啦，因为我们就选到了这个鸡脯，是啊，鸡脯。那鸡脯想说怎么样让它做出一个创意出来，因为鸡脯我们吃多了嘛，嗯啊，鸡脯，所以我们加了这个星星肠，而且很巧妙是两个鸡脯配一个星星肠啊。那现在挑战来了，就是希望你先吃一个鸡脯，试试看这个味道来。啊，一样哦，旁边有米酒。我没信心的，因为这是一个烧酒鸡，对对对，如果沾那个烧酒汁啊，对，如果萱姐不介意的话，你也可以沾她这个变的酱。哇塞，其实 OK， 好勇敢哦！你看你看，多层次的变化，说不上来的感觉的奇妙啊！这个吃起来，这个我们的鸡脯它本身它有穿烫过。所以它本身的腥味是没有的，可是，在煮的过程当中加入了这个我们这个烧酒鸡，中药味道完全压过它。对呀对呀，那个阿罗。对，所以这道料理来说，是整体的呈现跟它味觉是很反差的。我觉得蓝队是以创意创意胜的。